大家好，茶花因为这个孕蕾期花苞期的时间是特别的长，所以呢茶花是一种比较喜肥的植物，但是呢它又忌两种肥。如果我们给它施了这两种肥，不仅对它的生长没有利，而且的话呢害处还大。那么茶花养护是忌哪两种肥呢？那么它首先忌第一种肥呢，就是龙肥。比如呢我们经常跟大家分享的是用这个喜酸植物性有机营养液，那么这里说明的话呢是建议大家稀释500倍灌根，但是如果你稀释倍数过浓，就是呢可能稀释200倍、300倍这样的话呢，这个浓度过高，就是施了这个龙肥。那么这种龙肥的话呢，就会导致植树呢容易出现肥害，然后呢这个根系会出现这个肥伤肥害，然后根系腐烂，对你的这个植株生长是特别的不利，会导致植株黄叶花苞脱落，甚至是出现死亡。所以呢浓肥是不建议大家使用的。第二个呢就是忌那个速效肥，比如像这种速效复合肥，这种肥的话呢它的肥效是比较快的，那么它的肥效快的话呢就不适合茶花这种的喜欢这种薄肥勤施的这种植物。像这种肥效特别的快，起效特别的猛，也容易产生肥害，对植株的生长不利。所以呢像这种肥的话也是不建议给茶花使用的。给茶花用肥的话呢一定要牢记薄肥勤施。所以呢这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茶花施肥的过程中呢它忌的这两种肥。好了，今天就分享这里，我们下期见。